秉持自己的老人自己照顾的初衷，上午社区发展协会总干事林志坚争取开办巨福食堂，对老人积极的关怀与服务就从共餐开始。我们总干事是劳心劳力啊，他付出很多啊，对老人只是一个小部分。回想起来，我们在这边从小长大，自己的社区自己不照顾，那谁来照顾我们？我们小时候受到老人的照顾，那现在他们年纪大了，那我们也相对有这个能力，那所以说我们有照顾老人这个理念也有这个。上午社区开办巨福食堂才两三个月，还有很多问题需要克服。林志坚一点一滴的在做，除了服务长辈到社区餐厅用餐，还送餐到行动不便长者家中。